童谣大家都非常熟悉吧？今天小编和大家一起来看看他是如何搭配大衣单品的。可以看到，童谣穿着的这一身还真是低调，可是却丝毫不失高级感。一件黑色与卡其色拼接的长款大衣，加上了收腰的设计，勾勒出了童谣美好的身材曲线。采用拼接的元素也是相当的时尚，结合着大衣来说，可真的是设计感十足。穿着的一双黑丝袜更是性感撩人，搭配着一款靴子一起出门，更是为这一套穿搭增加了不少亮点。童谣美貌事业两手抓，红毯上穿风衣配丝袜，造型简单，阔太范儿也很强。拼接风衣在这几年来说可以说是非常的流行，尤其是采用多种与众不同的色彩融入在一起，能够减少纯色带来的单调，为整体套装增加不少色彩明艳的感觉。浅色的卡其和沉稳的黑色融合在一起，对于风格的体现十分干练。你喜欢童谣的这身穿搭吗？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